然后就送我这个玉貔貅带到现在。哦，那我本身我的宗教信仰是基督徒，很多人说哎呀阿翁基督徒可以带吗？我们貔貅可以带，为什么？因为貔貅它不是神，貔貅它是享受啊，这个也跟大家分享哦。然后还有我的感情，我的感情一直是大家哈阿所好奇，对不对？我了解大家。我告诉你，其实我说真的，我也渴望有感情生活，这是事实。尤其我们家的背景啊，如果看一下呢，有机会看到我的自传《在地养苦瓜》，这一本书挺感人的。这种书哈，以后一定绝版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台湾社会整个改变了。据这本之前就是汪洋中的一条船，正风喜大家都知道嘛。我想他也勉励很多当年的苦难中的朋友。那去正风喜之后，在地养苦瓜 Tony Chen 的真实故事。啊，这一本书呢，第一个为什么叫在地？大家可以知道吗？在地下面艺术，我是台湾人呐，所以我要讲台语。这个大家可以体会嘛？为什么叫养？出国，我留学美国嘛，大家可以体会。可是这个苦瓜我当时不能接受，为什么不能接受？因为我是单身，我还要泡妞，你给我叫抠鬼，我好办法他搞入饼油，是不是？我就跟出版社讲，我说你不要叫苦瓜，你们要什么瓜？那你们叫哈密瓜，对不对？香瓜也好啊，或者是水蜜桃，我就是不要苦瓜。贝亚出版社都跟他讲了，有老师，我讲给你听，你知道苦瓜是中药的药引，吃苦瓜有什么好处？大家都知道解毒、降火气、清凉，很好。有一次啊，中医师公会请我去演讲，你知道吗？人家那些医生啊，这个朋友还跟我讲，还有一个好处，利尿。哦，所以出版社帮我取苦瓜，其他的用意是什么？他的用意就是要讲我的特质，因为我喜欢与人为善，你要我喜欢帮助人家，只要我做得到的，对不对？你一通电话，Tony Chen。进来进来，我需要你帮忙。有时候我人脉不够，我的能力不够，不要紧。哎呦，我好在这吼，立伟哥哥姐姐，我跟你讲，拢讲我真好诶。你打电话给我，我尽量我做会到，我会给你服务。要是呢，我的工作吼，我知道，我马上直接服务，因为我的生命哲学，成功是帮助人家成功。不然有没有这种观念？以前我们传统的观念有没有？由于我们在排名次啊，第一名、第二名、第三名，这是不对的。你要第一名，你要把班上49个同学打败，你才有第一名，是不是？我们人生能够打败多少人？大家想一想嘛，岁月怎么样？不留人嘛，这是事实。哦，我就觉得岁月不留人，所以一个人真的成功是帮助人家成功。哦，我举个例子，大家都知道我开补习班嘛。我2年前我们大陆呢分校成立，我们现在大陆有32家。我们台湾汤尼泉英语我们也开放加盟，台湾开放加盟我们都是免费辅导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台湾现在派碳机啊，你吼搞我加盟我们汤尼泉英语，我不给你辅导，你买一辆把它兜兜去关掉我就去啊，是不是？那我不是晚节不保，所以我台湾我给你讲，我都给你义务服务，那就是我的心胸。哦，我有很有趣，我有个学生来在台北哦，开补习班，哎呦，他妈妈有气喘病，我妈妈也是有气喘病啊、哦，所以我为什么会到台中定居，主要是我的母亲。然后我那个学生跟我说，老师，台中天气比较好哦，我也想说哦，搬到台中，啊，我开补习班，你台中能够帮我找一家补习班吗？哦，大概房租透天的哦，3万以内，啊，反正适合开补习班的场所嘛，因为我补习班做那么久了。70年到补习班到现在了嘛，我说来老师帮你找，结果把他找好了、哦，他下台中去看哦，非常的满意哦，因为这个英雄所见略同嘛，什么地方可以开补习班，绝对是差不了多少。他很满意呢，走出那个房子外面，他看到一个什么奇景，他的补习班就在我的补习班对面，他跟我讲了一句话，老师，我这个房子很喜欢啊，不过我的补习班在你的补习班对面，啊，不然让你抽一顶力嘞，来修爬呗。我说不会，你了解我意思吗？你的补习班也叫汤尼泉英语，我也是汤尼泉英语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还是不一样，为什么？你的是一栋，我的是两栋。你的是租的，我的是自己买的，怎么会一样？是不是、啊？哎，你知道很神奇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两个结合在一起，我的生意不止没有受影响，反而更好。为什么？你知道？现在他。